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鱼兔。今天是2021年的6月27号，我在墨西哥的首都墨西哥城，现在是下午的1点45。听说国立人类学博物馆周日是免费的，所以我想去录一下羊毛重游嘛。现在我乘坐的是墨西哥最好的公共巴士，双层的小米的那个标志的 M 巴士。但是呢，现在好像是到达终点了，是吗？我先下去。就是这一个巴士，单程呢是6比索，大概在2块钱人民币左右，而且跟土耳其伊斯坦布尔一样，它不接受现金，只接受刷卡。所以我刚刚是要求了一位路人帮我刷卡，我才上了这辆公车。我现在也还在犹豫呢，到底要不要买一张公交卡？不知道。我们先去博物馆看看。最近墨西哥是到了雨季，从我到墨西哥城的第2天开始，每天都在下雨，即使偶尔有太阳，也是雨天不停。但是它跟我之前到的 San Cristobal 啊、Puebla 不一样。San Cristobal 和 Puebla 一个是半天雨半天晴，非常清新的空气，非常美好的天气；一个是坚持在每天下午5点到7点之间下雨，狂风暴雨，其他时刻都是阳光明媚。反而是墨西哥城，就好像上海的梅雨季节一样。阴雨绵绵不停，让人的心情特别的不好。现在我所经过的就是墨西哥独立广场附近的街区，非常商业、现代化、干净的一个街区。我不知道他在说什么，吓我一跳。刚刚路过了一家卖甜甜圈的小店，哇，好好吃！没有给大家把它的招牌名字录下来，但是就是在这片街区附近啦，有非常多好吃的餐厅。上次的那个路边的韩国餐厅也是在这个街区的范围内的。但是呢，我走在墨西哥城这样一个他们最现代化的街道上，还有他们Palanco富人区奢侈品一条街的那个街道上，我觉得它的现代化程度、拥挤程度、繁华程度还是不像一个非常发达的国家的首都一样，反而有一种我们国家的2线城市的省会的感觉。但是这样不是更好吗？反而更适合生活。走到公园深处，这里还有一个现代艺术博物馆，外面都是这些艺术家们的抽象雕塑。顺着这条绿荫小道一直往前走，就可以到达大名鼎鼎的国立人类学博物馆，也就是人类起源博物馆。但更多的讲述的是在这片美洲大陆上，以墨西哥这片领土为基地的印第安人和阿兹特克人他们的一个辉煌史、发展史、消灭史。是谁？是哪一个小家伙躲在树下，还在偷偷看我呢？毛茸茸的尾巴。竟然不怕人。哇，雨越下越大了。我已经来到了国立人类学博物馆的外面，
看样子因为新冠还没有完全解除它的危害性，所以周日的免费公众开放日还是取消。上一次我来的时候是2月份嘛，所有的博物馆都已经关闭了，这一个是3月底才正式重新开放的。跟美国一样，墨西哥的人也很爱小动物的。你看这里有好多小松鼠，我说他们很爱小动物，是这小动物根本就不怕人，自由自在的在这个大都市的街边的城区的公园里面自由自在的生活。现在是周2到周6才开放，周日的免费公众日已经取消了，从上午10点到下午5点。因为我是看了谷歌地图上的一个评价嘛，是3个礼拜前他还在说周日免费，所以我就过来看看，有2种说法，也有提到这种说法的，我就过来确认一下。果然如此，如果没有新冠的话，周日是免费公众开放日，而且是从早上10点到下午的6点，比平时的开放时间还多了1个小时。那我就周2再过来。天哪！刚刚他们在下面进行某种仪式，现在是要开始攀爬了吗？这是艺术行为表演还是什么？这到底是在干什么？哇，这是某种行为艺术吗？哇塞，这个公园好热闹呀！墨西哥这个民族从古至今都是如此的热情热烈。街头卖艺，今天这个雨天出来，真是又让我大开眼界。看墨西哥的警察巡逻，基本都是用直升机。它这个彩虹旗是什么意思啊？是支持同性恋的吗？我又回到了独立纪念碑这附近的区域，这里有个超级大的十字喷泉，上面是一个少女举着弓箭，半仰望天空。墨西哥还是一个比较强调女性力量的国家。这就是我来的时候这家特别好吃的甜甜圈店了，推荐给大家。今天我买了它这个宣传海报上的芝士甜甜圈，还有它这个小的球球，特别好吃。2个球加一个芝士甜甜圈是47比索。价格嘛不算很便宜，但真的很好吃，所以我现在又来再买。我要了一个原味的，还是一个黄油内核的。它这边还有其他的，这是草莓、菠萝一些水果，还有树莓在里面。我想了一下，我还是吃我好吃的，不想尝试危险的。这个是小朋友很喜欢的，因为五颜六色，特别有公主范儿。你看。他推荐的这个也是特别有公主范儿，对吧？这小姑娘喜欢的。How much? 52 pesos por favor. OK， 不便宜哦，2个甜甜圈52比索，也就是18块钱不到一点点，9块钱，接近9块钱一个了。但是味道真的很好，
这是我到墨西哥以来吃的最好吃的一家甜甜圈，所以我又来买了第二次。就在那个甜甜圈前面，你看我发现了什么？这是我们家乡的那个豌杂面吗？而且只要39比索。哇塞，我可以解馋了吗？比起那个190的韩国面要便宜多了吧？哦，我进去尝一尝。来了，哎呀，好像不够辣。你看它这个汤是红的，它这个汤好像就只加了一点点辣椒粉吗？好吧，就这样吧。好想念重庆小面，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去哪里呢？